记得《博德之门3》刚出来的时候，网络上有个热梗，叫什么治疗电子ED就选《博德之门3》。现在回过头来再看看这句话，我发现病症的根源所在并不是我们玩家，而是那些毫无才华却满嘴借口的平庸大厂。博德之门3这个单机游戏发售2年之后，为何还能保持数十万玩家的同时在线？当其他厂商都在鼓吹服务型游戏才是盈利王道的时候，这款小众到不能再小众的 CRPG 用实力证明了极致的内容深度与细节打磨依然能够赢得玩家长久的热情。而那些声称这种品质不现实的开发商，不过是在为自身的平庸而找借口。这款游戏的存在就是对游戏行业浮躁风气最有力的回击。真正用心去制作的全价游戏，完完全全配得上它的价格标签。大家好，欢迎来到第9频道，我是老九，在这里我们一起剖析第9艺术的真谛。前段时间看到 Reddit 上一个前星云特工的开发者呼吁大家不要对马拉松的开发者太刻薄，但是我想说的是，马拉松之所以游戏还没出来就遭到大家的不看好，是因为索尼和邦吉这几年带来的恶劣口碑，他们已经把玩家的信任消耗殆尽了。10年前索尼做出来的东西，那都是业界标杆，那都是稳稳的戳在我的审美点上的东西。现在呢，出10几部服务型游戏，我都不知道他是怎么想的。长期玩服务型游戏的玩家，我想你们都明白，服务型游戏很大程度上就是赛博打工。有的人会说这些游戏都是免费玩，氪金也只是皮肤这些东西而已。他们靠着现实的赛季通行证和一些现实的皮肤给玩家制造 FOMO， 而这种情况在那些老粉、那些投入更多的玩家身上更是体现的淋漓尽致。因为沉没成本太高了，这些玩家难以从中抽身。那位从业者声称自己在游戏行业摸爬滚打了10几年，但是你10几年就做出了这么一坨，你实在是让人笑掉大牙。是啊，如果我们可怜你，那谁来可怜我们呢？我们付出的真金白银和时间就这么打水漂了，我们不服气啊！我们抛开游戏的艺术性不谈，你在任何行业做出的任何产品，如果不达市场的预期，你一定会被口诛笔伐，这是市场的规律。他的这种行为根本就是披着可怜外衣的傲慢，而这种傲慢在游戏行业无处不在，并且深入骨髓。我真的希望这个行业能够正视现实，别再给自己找借口了。而《博德之门3》带给我的角色扮演，毫不夸张地说，是我游戏生涯中最震撼的体验之一。我向所有 RPG 爱好者强烈推荐这款游戏，它代表着这个类型在当代的一次革命性的进化，是我们期待已久却几乎在任何其他地方都找不到的神作。拉瑞安工作室并非什么拥有数十亿预算的巨头，但他们做出来的游戏在市场上彻底碾压了那些所谓的3A 大作。有人说这款游戏虽然大获成功，但不会改变行业，因为它太特殊，别人学不来。但是我觉得这完全就是推卸责任。博德之门3仅用1亿美元的预算，在7年的时间内，做出了远超那些烧钱几个亿却 bug 满天飞的3A 游戏。它让玩家看到游戏在商业上的成功可以不靠微交易，不靠宣发，而是真正把玩家放在第一位。现在的玩家开始质疑其他的 RPG 为什么没有同样的自由度，没有同样打磨过的细节。这个本应该最具创意的行业，也就是游戏行业，是不应该说出这种这不可能，我做不到，而应该说我们从拉瑞安那儿学到了，我们会改进的，我们下部作品一定会做得更好，这才是他们应该有的态度。博德之门3不是游戏界的奇迹，而应该是游戏界的标准。它提醒着我们，玩家需要的是质量、乐趣和被尊重，而不是像某些制作人一样整天就会说我平庸我骄傲他们成功是因为不啦不啦不啦大家都这么做不啦不啦不啦。废物！这些大厂如果还在逃避，不愿学习，只会越来越快地失去玩家的信任。而玩家已经用2000多万的销量和持续的热度证明了《博德之门3》这种游戏的影响力不可否认。这个游戏没有氪金，没有迎合所谓现代观众的设计，也没有注水内容来延长游戏时间。拉瑞安坚持了自己的愿景，那就是一个充满选择、残酷、
真实又生机勃勃的奇幻世界，凭借相对小众的 CRPG 类型，推动了整个游戏行业的发展。而那些财大气粗的3A 工作室，多少年了都不敢迈出这一步。现在的游戏圈越来越像垃圾食品，像《使命召唤》《暗黑4》这种游戏，隔一段时间就会去想玩一下，但是当你真正玩了一段时间，你又会觉得食之无味。开放世界永远都是问号填满地图，玩法一成不变，军事射击年年换皮，连 bug 都能原封不动的传承。更离谱的是，一些厂商明明是在做流水线的工业品，预告片却非要贴满匠心独具史诗级叙事、系列首次这些华而不实的标签，仿佛自己真的在创造历史。而大多数 RPG 的成长系统也早就变成了无聊的数值堆砌。你会发现游戏初期我拿着1级的一根破木棍在打螃蟹，然后过了10个小时，我披着华丽的传奇战甲，挥着钻石镶金的巨大战锤，然后打的依然还是螃蟹，只不过它现在改名叫硬化氪金重壳螃蟹。它血条变长了，伤害变高了，体验呢还是那老一套循环，给你换一套更 fancy 的装备，给怪物换一套建模，然后又是那老一套，结果核心体验还是一模一样。而博德之门3的成长是渗透到每一个毛孔的，无论角色塑造、剧情推进，还是玩家在旅途中积累的点点滴滴，都充满了细腻的打磨和深刻的变化。就比如一开始我只是一个初出茅庐的冒险者，我可能连冒险者都算不上，只是一个被外星章鱼脸抓到飞船上的一个俘虏。但是随着我选择和经历的积累，我逐渐成长为了影响世界格局的重要人物。队友们的故事线也不会停滞不前，他们会因为玩家的选择而发生变化，甚至成长出截然不同的性格和信念。在此同时，游戏机制的进化同样可见一斑，玩家在战斗、探索甚至是对话中的每一个决定，都会让世界产生微妙的变化，让人真正感受到这个游戏不仅仅是讲述成长，而是把你放在游戏当中，让你亲自去体验这个故事的进展，让你去体验你自己角色的成长。现在的厂商总是迷信电影化叙事，却忘记了游戏的核心其实是交互。而博德之门3的沉浸感藏在那些让你会心一笑的细节里，它没有用一长串的过场动画强行灌输剧情，而是让世界以交互的方式回应玩家的选择。比如说，如果你的魅力值属性过低，硬是要用语言说服 NPC， 结果对方被你蹩脚的措辞逗笑，反而破天荒的同意你的请求。或者是你可能在战斗中灵机一动，把敌人一脚踹下悬崖，体验到比固定动画演出更畅快的战术自由。甚至某些队友的调侃，某个随机触发的对话，都会因为你的行动产生独特的化学反应，让你发自内心的笑出来，而不是单纯的逼你去看一场精心编排的戏剧。博德之门3用这些互动告诉玩家，沉浸感不只来源于对故事的单纯讲述，更是让你身临其境，让你和故事同时发生。这个游戏的角色会让人产生真实的情感连接，像影星这个表面高冷的牧师妹子，会在醉酒后颤抖着讲述悲惨的童年。再比如盖尔这个风度翩翩的魔法师，表面上看上去是个博学多才、幽默风趣的绅士，但随着相处的加深，你会发现他的从容只是伪装，内心深处藏着对自己命运的恐惧和自我牺牲的挣扎。吸血鬼阿斯戴伦在轻佻的面具之下，藏着被奴役几百年的血泪史。这种不经意间流露出的矛盾与挣扎，比单纯的台词宣讲更能打动人心。现在的游戏编剧似乎都有一个通病，那就是无论什么题材的作品，都要强行塞进一大段台词，生怕观众或者玩家领会不到他们的深刻见解。他们不再相信环境、细节和角色的行为能够讲述故事，而是急不可耐的手把手的把他们所谓的伟大主题强行的喂给你。反观博德之门3，它不会让 NPC 站在那里对你长篇大论的讲权力是如何让人腐化，大魔王如何坏，也不会在过场动画里生硬的塞入人生哲理，而是让你亲身经历一次艰难的道德选择，让你在不知不觉中看到人性是如何被权力改变的。你可能会看到曾经正直的人为了生存而做出可怕的决定，也可能在自己的选择当中意识到自己是否正在成为曾经最痛恨的那种人。这才是游戏真正的叙事魅力，
它让你去体验、去思考，而不是用低配电影的方式爹味十足的教训你、教导你。牛逼！好游戏的罕见，并不是因为行业缺乏人才或者是资源，因为现在的游戏行业最不缺的就是钱。但问题在于，太多工作室只关注商业回报，而非游戏本身的体验。当你只考虑作品能够带来什么样的经济收益，而不是作品能给玩家带来什么样的价值的时候，你怎么可能做出好游戏呢？现在的游戏行业，越来越多的厂商把还没有做完的游戏就直接推出，却把微交易、皮肤商店做得琳琅满目。原本应该包含在游戏本体里的 DLC， 把它做好了拆开，然后再一个接一个的出，好像这是理所当然的一样。这些大厂正在用温水煮青蛙的方式，一步一步地拉低玩家的期待，而我们还要继续为这种明目张胆的摆烂而买单吗？这些厂商在财报会议上吹嘘着玩家的留存率有多高，微交易收入有多高，就像我前段时间在 Black Mirror， 也就是黑镜这部剧里面的最新一季看到的一个讽刺这种现象的一个桥段。一个游戏公司的 CEO 完全不知道自己家的游戏怎么玩，他竟然需要打电话给负责开发的主管，才知道了如何进入游戏，如何退出游戏。当这种人在你热爱的游戏系列的开发团队里面担任要职、担任 team leader、担任创意总监的时候，他们会用精准的商业刀法把你所热爱的东西切成碎片，然后再通过营销把它们伪装成所谓的艺术品，打包再卖给你。当首发付费 DLC 和付费商店皮肤包成为行业的标准的时候，我们其实正在看着这个行业的大多数开发者慢慢的自我毁灭，这不是危言耸听。最后我想聊聊《博德之门3》在多元化、公平性与包容性，也就是所谓的 DEI 元素的融入上表现的也相当的自然且恰到好处。游戏在角色设计、剧情叙述和世界观构筑等方面充分体现了多样性，同时不会让玩家感到刻意或者突兀。角色的性别、种族、取向等方面的多元设定都与游戏本身的背景设定紧密结合，使其存在显得自然而合理。无论是不同种族的文化背景、性格塑造，还是对不同价值观的包容与探讨，都没有以一种强迫或者刻意宣传的方式呈现，而是融入了游戏的叙事逻辑之中，增强了整体的沉浸感。这种自然的呈现方式使得游戏既能够表达多元化的价值观，又不会破坏玩家的体验和代入感。开发团队显然在 DEI 元素的设计上进行了深思熟虑，确保其与游戏内容达到和谐统一，最终打造出一个丰富可信的奇幻世界。而这种做法也让玩家能够更专注于游戏本身的互动、故事推进和玩法乐趣，而不是被某种刻意的社会议题宣传所干扰。相较之下，并非所有游戏在引入 DEI 元素的时候都能做到如此自然和得体。某些作品在试图展现多元化的时候，反而显得刻板生硬，甚至影响了玩家的沉浸体验。就比如《龙腾世纪：隐障守护者》这个游戏里面出现了一些相当离奇的设定，游戏中某个角色仅仅因为错误的使用人称代词，就被自愿要求去做俯卧撑。这种呈现方式不仅让人感到不合逻辑，还容易让玩家觉得是在强行灌输某种理念，而不是在讲述一个真实合理的故事。一个明显以欧洲中世纪为美术风格的游戏作品，里面竟然会出现一些我们现代人才会用到的说话方式和方法，这简直是太出戏了。在游戏设计中 DEI 元素的融入需要方式得当，否则就很容易适得其反。像《博德之门3》这种将多样性自然地与游戏世界相结合的作品，无疑更能赢得玩家的认可和喜爱。Later， 博德之门3的成功狠狠地打了那些公式化 3A 的脸，没有微交易，没有服务型玩法，靠着扎实的内容卖出1000万销量。拉瑞安证明了一个道理，那就是玩家愿意为好游戏买单，但前提是你能拿出真东西，你要有真本事，你要真的有货。当然，博德之门3虽然是神作，但也并非毫无缺点。复杂系统带来的高门槛，以及后期剧情的节奏问题都是客观存在的。
但这个游戏本身就像黑夜中的灯塔，证明了这个在资本横行的年代，依然有人坚持着对游戏艺术的信仰。我想是时候发起一场革命了，而这场革命的革命者就是你和我以及广大所有玩家。Anyways， 欢迎收看地主频道，感谢大家的陪伴。如果你也有对博德之门或者拉瑞安的看法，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也别忘了订阅、关注、点赞、收藏。我们下期见 ，peace。这特好 I don't give a damn。我天，我觉得我是帮你省了100万，天哪，特好特好，你看你自己看。